九八新闻台 FM 九八点一，财经一路发，大家发发发，听众朋友，我是阮慕驊。我今天确诊八个哈，稍稍松一口气了。讲实在的，昨天呢一下增加20个，哇，超紧张的哈。所以今天超市啊，大卖场已经出现抢粮的状况了，这很多货架都空了。你看那些大卖场哦，那个排队结账的人呢、啊，真的可怕、啊。所以呢，台湾会不会爆发社区感染，会是个关键哦。现在目前的状况应该还不至于哈。那主要是境外一路哈，因为今天的八个跟昨天的20个哈，大部分都是旅行团。好，那只有少数几个啊是境外一路之后再传给别人。好，那如果说这些传染的途径能阻断的话哈，不至于发生社区感染的话，那台湾真的可以躲过一劫哦。不过我看到全世界的状况真的很惨哈，今天新闻说伦敦都可能要封城了，伦敦呢、欸？全世界最重要的金融城、欸、各位想想看这个事情有多严重。之前英国首相强生不是讲出来这个佛系的防疫吗、哦、看起来现在也破功了、哦、这个民众的恐慌怎么样佛系防疫呢、哦、你要大家都得病、哦、这个政府 难辞其咎了、哦、我觉得任何一个政府的领导人都很难这样子去做决定、哦、讲实在你说问我说台湾会佛系还是严格进一步管控，我跟你讲100%我的判断是一定进一步严格管控的，不可能佛系的了。政府领导人怎么可能去担负这样的佛系的责任嘛，对不对？哦，但强生口口声声讲说他是根据英国最高科学顾问、哦、他们的建议、哦、那当然他有科学的依据、哦、因为现在目前很多的资料都显示啊，就是说悲观的全世界恐怕一半的人要感染，就是说你再怎么样防防不住，最后还是有破口，最后还是会有大规模感染，这是让我最担心的事情。就是说这个会发生在世界任何一个角落，当然也可能会发生在台湾嘛。那更何况你防得越严，也有防疫专家讲说呢，后面他也有可能会反扑而来。就像习近平这两天不是讲吗，虽然看起来中国大陆在防治上面啊，在围堵上面有一些成效啊，这个，但是他也很担心啊，第二波的重新爆发、啊哦、尤其是、啊、你过完了夏天进入到秋冬天，哇，那这个问题又大了，对不对、哦、这个病毒不会消失，它跟 SARS 不一样，是最麻烦的事情。好吧，那现在目前整个状况、啊、非常的混沌不明了、哦、那个超市里面呢是抢粮，现在呢你看到股票市场大家是抢卖，今天的这个股市啊，可以讲说是惨不忍睹啊！哦，昨天我们节目啊，这个时间你就跟听友没有讲啊，台指期昨天转仓嘛，三月转四月嘛，哦，这一转仓啊，直接指数看到了8500、8600，真的吓死人了！哦，没有看过这么大的逆价差了哈、哦，这个隔月的逆价差这么大，果然不幸啊！哦，今天加权指就来到这个地步，哦，就来到昨天台指期，哦，这样子的一个情况哈。哦，够惨了，今天开盘呢是开跌133点，还好、哦、这个100多点的一个跳空缺口现在是稀松平常了，但没有想到盘中啊接连破了9000点、哦、9800 9600 9800 9700 9600、哦、这个四大关全部就是这样子轻易的应声贯破、哦、就是这么脆弱啊。我真的觉得在这次疫情之下，全球金融市场真的是脆弱不堪了，真的是脆弱不堪。过去人们对于金融对资本市场所建立起来的信心，病毒有够渺小，它是微米级的，人类在金融上所建立出来的百年信心就这样一举被摧毁吗？台股今天盘中一度大跌了，加权指大跌了695点，你能想见吗？这是盘中史上第二大跌点，跌到695点的时候指数来到8523点，9100点是十年线，十年线毫无作用，毫无作用，直接给你灌破，一点防线的力道都没有，它是一条假的十年线，那根本就是一条虚无缥缈的线，没有十年线的啦。对不起，谁要跟你计算十年成本啊？谁跟你股票报十年啊？哦，这个跌到了8523点，当时呢是重跌了695点，将近700点啊，7.5%的跌幅啊。中场在台积电啊，这个拉抬之下哈、啊，
当然可能预期啊，国安基金今天晚上5点开临时会议嘛，好，那盘后蔡总统马上出来信心喊话了嘛，再加上金管会刚刚有这个禁空令又出来了嘛，一连串的禁空令又出来，同时央行就在半个小时之前宣布了嘛，好，降息一码嘛，好，所以呢火箭炮好，各种子弹拿出来了嘛，好，但是呢是不是对这个股市有用，好，那总是尾盘有点预期心理，台积电拉抬，中场在台积电啊拉抬之下，跌幅缩小到 5.83%， 将近 6%， 真的有够惨，收在8681点，成交量2697亿，跌多的还有更多，贵买指今天重挫的幅度是高达 7.53%，7.5%、听众朋友 ,7.5%、几乎所有股票全趴了。今天上市柜加起来啊，总共啊 ,700 多家跌停板了，你能想见吗？ ?700 多家股票跌停板 ,725 家上市柜加起来跌停板。没见过这样状况了，真的是非常的非常的非常惨的一个状况了。好吧，明天台股会不会反弹，有没有机会拉起来，拉起来是逃命吗？是再一波的逃命，不管你赔多少还是要出，还是说呢拉起来有机会让你少赔一点，现在已经是赔多少是一赔钱是一回事，赶多少才是重点了。好，我们那赶快请教大来国际证券投顾的伦明分析师罗老师，你好。那莫和兄好，各位听众好。好，罗老师，央行降息一码，好，然后呢金管会刚刚宣布最新的措施，这个平盘以下禁止放空，就是禁空令再次出手，昨天金管会有5项最新的措施对今天盘市一点作用都没有，那刚刚又宣布了，就是即日起平盘以下禁止放空，现在的规定是个股如果说跌停板 10%， 隔天平盘以下不能放空，但是从今天开始，如果个股跌幅达到 3.5%， 平盘以下就不能放空了。那另外呢央行也降息一码，我们的重贴现率降到 1.125， 创下历史新低，那这些作用 做法对台股有用吗？等会儿国安基金开会应该我个人是觉得，现在目前还没看到消息啦，我个人是觉得应该国安基金会宣布要即日起要进场了啦，因为真的是跌得有够凄惨的。当然哦，对于这个主管机关跟央行啊，这里极力想要救市的这个决心啊，我们都是予以肯定的啊。但是我想以目前来看啊，根源我想不是在于说这些政策啊，又或者在整个利息的一个高低啊，你要讲这个降息的话，那我想联准会这个降6码啊，这够呛的啊。但是也没有任何的作用。罗老师，你的意思就是我们央行真的太小儿科了，才降一码？没有，我不是陷害你啊。对，我个人是觉得央行真的出手力道不够了，不过他可能是要留子弹。当然央行有央行的他的考量嘛，因为毕竟这也不是我们的一个专业领域啊，所以这个部分我也不便多评论啊。但是我想以目前整个盘面的一个症结所在啊，我们说过不是在这些政策啊，那也不是在整个利率高低的问题啊，而是在于信心层面啊。那既然是信心层面啊，我说过了啊，有一句话嘛，铁岭寒须系铃人嘛。那既然是信心层面的一个问题，你用啊什么啊，刚刚莫兄提到10年线，那你用技术面的东西去解决这个信心面是不可能解决的嘛。那用基本面怎么样，这些都啊没有啊针对这个要点哦。所以信心层面的一个问题哦，本来就是要从信心面来做一个解决。好，那我们就说大多姆目前来看，信心会这么的脆弱。那原因在哪里？就好比说啊，今天我想这个媒体啊，这个新闻媒体都在报道啊，都大家都又在疯狂的抢物资了，抢泡面了，抢卫生纸了哦。那为什么要抢这些东西啊？还是根结啊，在整个疫情的一个问题，对不对？那所以说，在这种情况之下，尤其欧美啊，我们看到其实以目前如果说欧美那个状况，它没有进一步的缓和之前啊，你要让大家啊，你们要冷静啊，你们要啊这个啊不要想太多。我想这个基本上也很难做得到，因为毕竟人嘛啊总是有人性存在啊，所以这种恐慌的心态难免会有啊。所以第一个你要看整个欧美那个状况啊，他们那个疫情能够和缓的下来，那这样子你要让大家有点信心，右手说不要那么紧张啊，也比较有可能嘛哦。那另外就是另外的可能，就除了疫情以外，我觉得最关键的哦，还是有解药的一个出现啊。如果说现在有一个药剂
啊，它可以来解决现在这个新冠病毒的一个问题的话，就好比说流感现在有克流感啊，那这样子大家至少心里头压力不会那么大，那心里头的压力没有那么大，在这种情况之下，自然啊，这个所谓的恐慌的一个心态哦，它就会缓和下来。那恐慌的心态缓和下来之后，啊，当然利空它才会呈现钝化。那利空呈现钝化之后，大盘才有机会呈现落底嘛，这个是有阶段性的。所以我想以目前来看的话，啊，你说光这个礼拜加权指数跌了1600点的，刚刚莫老兄提到，明天会不会反弹哦？我个人认为啊，反弹随时都有机会的。但是就说你对于整个反弹的期许是什么？你希望它弹500点、600点、1000点，还是2000点？好，例如说昨天啊，盘中一度也涨了69点呢，但最后收盘还是跌了220点。好，那到昨天有没有反弹？有啊，啊，盘中有反弹呢。上个礼拜五啊，留了455点的下影线，甚至于开低走高还收了一个红 K 线，那隔天还不是一样就栽下来了。好，所以以目前来讲，反弹我认为会有。好，但是还是那句老话。以目前来讲，任何的反弹都不适合去做一个贸然抢进的一个动作。好，尤其任何的反弹，还是那句老话，现金为王。好，有任何的反弹，还是建议我们的一个听众朋友啊，尽量的降低你的持股比重，保留现金。我说了，保留现金并不是哈被啊这个市场所讲的啊是要逃命啊干嘛，不是的。其实保留现金，你要更积极的去想。好，在这个疫情过后，它就是一波倍数行情。你看看过去我们说了啊，4044 SARS 期间多恐怖的一件事情。可是你看疫情一过啊，疫情一过直接涨到7135，光大盘能够涨76%，你想个股涨超过倍数，甚至于3倍5倍的，那都不足为奇，甚至于敢讲几比比比皆是嘛。那更不要讲说金融海啸当时3955一路涨到9220，我还没说后来的万点，我只说它初步的那一个波段就直接涨到9220。那你看这一涨，大盘都涨了 1.33 倍啊，那你想个股怎么可能有啊会没有那种涨5倍一倍啊那个5倍10倍的哦。所以以目前来看，我们要保留现金，为的是等到啊当行情疫情落底啊那个时候我们要进场大捡便宜，而那个时候风险低利润大，那才是我们做股票的目的，而不是现在在风险很大的情况之下你去赚那么一点蝇头小利。因为目前大盘就没有啊所谓的一个大涨的空间，你说反弹，就算有反弹，你认为它会涨个50%-100%吗？不太可能嘛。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还是哈、啊，这个提醒投资朋友哈、啊，一切还是以保留现金为主。好，今天央行降息啊，同时呢，澳洲央行也宣布降息，而且澳洲央行是啊3月第二次降息啊。现在目前澳洲央行的利率只剩下 0.25 了，几乎也要变成是零利率了。这个澳洲过去是高息国家，现在目前呢利率只剩下 0.25， 真的是、啊、低到不行。同时呢，澳洲央行今天也宣布、啊、开始量化宽松、哦、展开 QE 了、哦、没办法、啊、现在目前全世界都要救市、啊、另外韩国今天也宣布了、哦、为中小企业提供、啊、将近400亿美金的、哦、这个紧急的资金、啊哦、这个、经济援助计划、哦哦、这个也就是说呢，只要年收入低于1亿韩元呢、啊，大概差不多是不到20000美金的企业啊，提供担保贷款，哦，让这个企业能度过难关。可是刚刚罗老师有讲到说啊，现在目前整个全世界疫情啊还在持续扩散之中，就没有你知道现在目前中国大陆确诊哈、啊，当然包括湖北哈、啊，现在目前是81000多人，哦，那严重的地区啊，包括最严重欧洲就是意大利哈、啊，已经有超过35000个人确诊，然后西班牙有超过13000个人确诊，德国呢有超过12000个人确诊，这个都是重灾区了。那同时呢，伊朗也是重灾区，有超过17000个人确诊。那现在目前确诊人数急剧在上升的是美国，美国到最新的消息看到已经超过7000个人确诊了。那意大利不但确诊，而且死亡的情况非常严重。到周三、哦、意大利因为这个冠状病毒而死亡的、哦、已经将近3000人、哦、2978人、哦、比周二、哦、再多475个、哦、今天新闻已经说了嘛，意大利已经出动军队、哦、去帮民众、哦、去处理这个、死亡死者的问题了、哦、这个讲难听点叫去收尸了、哦、真的非常惨、哦、当然这种事情如果发生在任何一个地区、哦、哇，你就是超级惊恐。你讲实在，你不能说那些去超市抢物资的那些老百姓哈，台湾的朋友啊是乡民，你绝对不能这样讲，因为你看到他们这样做，你也会想这样做。
你讲真的，你也都会害怕，你也都会恐慌。这人本来就是群众心理嘛，不是吗？你明明就知道说台湾断粮啊，哈，或是说这个没有物资的可能性不高了哈。今天蔡总统不是1:30盘后的时候也马上出来讲吗？台湾物资充足吗？可是还是很多人在那边排队啊，你也会紧张啊。哎，也不是台湾啊，美国到澳洲到所有国家，你看到现在目前疫情严重了，都在这样做啊。哦，所以这就是一个群众心理所造成的哦。股市也是一个群众心理，现在大家没有信心，哦，信心溃堤之下哦，这个股市是完全这个没有支撑的力道了哈。所以什么技术分析、筹码面、基本分析都别谈。好，那今天盘中是创下史上啊这个第二大跌点啊，那收盘是创下史上第九大跌点，收盘创第九大跌点。听众朋友，你知道三月还没结束啊，整个三月的月线跌多少吗？加权指跌了2610点哈，今天外资啊再卖了212亿，好，投信卖了6.69亿，自营商卖超16亿，好，三大法人合计卖了235.68亿，外资连十卖。总共卖了多少？2865.45亿啊！整个三月卖超了3123亿，今年来卖超4850.72亿，这已经创纪录了哈！台股史上在2008年金融海啸全年啊，外资也不过卖超4700亿，单单到三月还没结束，外资已经卖超快5000亿，真的是有够可怕的一个疯狂大提款。那罗老师，外资这样疯狂大提款下去，就像等一下可能6点钟、7点钟国安基金召开会议结束之后宣布要进场护盘，国安基金5000亿，外资三月还没结束就已经卖了5000亿了，你觉得这个能等量齐观吗？怎么样控制外资不卖股票呢？我想过去我们针对外资的部分我们也讨论过嘛，哦，你要想外资为什么还要卖，哦，不外乎两个理由嘛。第一个，哦，我说过它全球资金的一个配置，现阶段你看美股动不动哈，啊，连啊这个盘后这个电子盘都会熔断，哦，动不动都是千点起跳的，哦，那在这种情况之下，你整个美股一直跌，那相较它的一个比它的一个啊配置的比重就是下降，但为了维持一定的平衡，在其他新兴市场甚至于其他这个地区，它一定也要做同步的降码，好，哦，所以这个一个啊，哦，所谓的减码的动作才能维持一定的平衡。就第一个，你美股没止跌，它就一定要卖嘛。那第二个啊，你美股这样跌，相较于国内啊，就是啊，就对于他们国内来讲的话，是不是这些基金它也同样会面临到所谓的国内赎回的一个压力？那如果说它的现金部位不足，那也只好从其他的地方啊卖股来求现嘛。所以我想，根源还是在你美股就要先止跌嘛。那你美股要止跌，我说过，现在不是基本面的问题，也不是什么政策的问题，现在根本就是疫情的问题，因为疫情引发市场没有信心。所以在这种情况之下，啊，如果在疫情这边，在整个没有进一步的一个变化之前，我说过至少欧美那边的疫情要能够缓和下来，要不你就要有一个好消息，就哎呀有解药了哦。那在这种情况之下啊，那当然啊，那整个信心大家就会恢复好，啊，在以目前美股这样超跌的情况，它就有机会能够出现重化跟那个所谓的落底，那这样子台股才有办法啊来那个停止个外资的一个卖压嘛。我想跟最根结的一个原因是在这个位置哦，那也因为这现在目前看似还是无解，好，所以我们在操作上面刚刚回到最初啊，这个莫华兄所提到的，啊，明天如果反弹啊，会不会有反弹？我认为随时都会有反弹，但是一样，不管反弹大或小，好，这里都不建议任何投资朋友啊去做一个啊所谓的强劲啊强反弹的一个动作，我们宁可还是保留现金持盈保泰，啊，那等到行情真正的落底了。好像过去的一个真正行情，一个长期的一个底部到了，好，那个时候风险相对小，然后利润大，我们再用满手的现金进场来大捡便宜，那必然会是盘面最大的赢家，而不是现在好，为了一点点的蝇头小利，然后我们宁可冒了很大的一个风险去赚那么一点点，我认为这样都划不来，好，所以还是一样，明天有反弹还是建议投资朋友尽可能的收回你的现金。那至于说不晓得该怎么做的，我们还是持续建议投资朋友进来索取我们的啊这一份啊所谓的一个教战手册，好，啊，也是跟对啊会针对投资朋友你个别的一个问题，好，啊，来帮各位来做一个解答，直接告诉你该怎么做，对你是最好。你看这几天要打来的，你看台积电啊，很多人都问到这张股票
301跌到是235，跌了24%了。好，那先前的一个啊，上个礼拜创高的金象电也很多人提到，你看也跌了24%了。如果说你做对动作的话，这些你根本都啊不用去啊负担啊这样的一个所谓的行情的一个震荡。好，这一波真的有够凄惨哈。不单单10年来最凄惨，比2008年次贷海啸还要凄惨哈。所以很多老手啊，这个不要讲说是新手啊，十年内进到这个市场没看过空头市场的新手，很多啊，在股市里面20-30年的老手啊，哦，在这一波啊都赔到很大很大的钱啊。哦，据我所知啊，哇，这个真的是损失受伤非常惨重哈。所以经过这一次的重创之后啊，现在目前还在进行式中啊 ，IMG 之中哦。事过境迁之后啊，恐怕要疗伤止痛啊，也要一段时间了。刚刚罗老师也讲得很正确，就是说你现在随便乱抢反弹，你可能赚到的是蝇头小利嘛。可是你可能会后面还会输更大条的，你何必在这个时候呢去逞英雄嘛？你要翻本也不会是在这种气势之下去翻本嘛？对，好，所以说我们宁可去等一个疫情趋缓哈，整个情势明朗的机会哈。我昨天看那个 CNBC 啊，哦，美国非常有名华尔街对冲基金经理人那个阿卡曼啊，哦，他说什么你知道，他公开讲哦，他说我手上一大堆希尔顿饭店的股票。听众朋友，你知道希尔顿饭店股票昨天一天跌多少吗？一天跌掉12%，哎，那还不是跌最多的哦。饭店股里面跌最多的哈，哦，是哈亚凯悦饭店，凯悦饭店一天股票跌掉20%，哎，万豪酒店一天跌掉15%，哎，这他说我手上一堆希尔顿饭店的股票，他说如果川普他现在不赶快做一个决定，就是把全美国给封锁一个月的时间，他说呢希尔顿饭店的股票的股价会跌到零，是他讲的哦，他手上一堆希尔顿饭店的股票哦，他唱衰他自己手上的股票，他说希尔顿会跌到零哦。他说呢，如果川普不做这个决定封锁美国的话，他说呢，资本市场可以停30天，但是不能停18个月。一旦是18个月的话，整个世界就资本市场就完蛋了。好，所以他说呢，如果不这么做，后面就是地狱要来了。我觉得他讲的非常的严重哈，但是也许从他的角度跟他的立场，他看到了一些什么，我们不知道。好，至少他是绝对华尔街有名的对冲基金经理人，好，所以我也只能这样讲，就是说整个现在目前状况真的太混沌不明了。好，那大家就是要真的要很保重了啦。好，各方面好，非常谢谢大来国际证券投顾的罗文彬分析师。好，我们这边休息一下，等一下回到节目现场。98新闻台 FM98.1 财经一路发，我是阮慕驊。好，我们现在有现场来宾进到我们的这个直播间啊，我就立刻把口罩戴起来，好，为了我们来宾好，也为了我自己好，对不对？吕国珍是，各位听众大家好。现在从外面啊风尘仆仆啊，这个赶过来的就是天下杂志副总主笔吕国珍哈。国珍跟我讲说，他刚刚才从台塑化董事长的办公室出来。是是是是，好，那我就要先跟听众朋友报告油价有多凄惨哈，油价比美股还凄惨哈。各位知道纽约商业交易所啊，四月原油期货啊，3月18号就最新一个交易日收盘重挫多少，你知道吗？6.58美金，幅度是24.4%，一天跌了24%，每桶直接灌到20.37美元。好，20.37美元的油价呢，是2002年以来的18年新低。布兰特原油啊，好 ，ICE 交易所啊，洲际交易所的布兰特原油啊。最新一个交易日收盘大跌3.85美元了，跌幅是13.4%，每桶跌到24.88。听没有？知道三月还没过完哦，今天才3月19号哦，整个三月油价跌多少？好，美油跌幅呢54.5%，布油的跌幅呢49.9%。这我直接回答主持人讲的，就是刚刚台塑石化董事长陈宝郎也直接给我看，他们2月18号买的原油是57.75，那到了3月18号就前天是24.8。你说是现货嘛？对不对？就他们现在的进货的参考价了。对，也就是说在一个月间，他们就跌了57，变成24。哦，那他的
库存损失很严重。60天，因为我们法律规定最少要有60天的原油的库存。对啊，那台塑跟中油的这一波库存损失会非常的严重，除非油价大幅攀升回来啊。油价大幅攀升的机会不大，因为我刚才问他，第一个是应该先回来原油为什么这么跌了哈，主要是应该故事要从2014年第一次欧佩克国家加一。苏联是发动了对页岩油气的战争嘛？哈，对，那时候是减产，但是战败啦、啊。对，那时候战败，那时候沙特阿拉伯是拿出8000亿美金，号称他有8000亿美金要来赌，结果玩了一个月之后只剩1000亿美金。嗯、他说我这么有钱，我跟你赌了，就玩了一个月只剩一千亿美金啊，那只好就说决定自己摸着鼻子跟那个苏联说，俄罗斯说，那我们两个减产好了，啊，美国继续增产，所以那时候就有一个减产的协议，总共是减了210万桶。因为2014年那时候也是油价大跌嘛，对对，就那一年，不过没跌到20块哦，没跌到这一次那么惨哦。啊，当然没有，当然没有，那时候总共是跌了7%而已，最大的跌幅。那时候油价还有73块，对，我他这里给我那个表嘛哈、然后。过了刚好今年的4月1号，减产的协议刚好到期，对，所以等于要重新谈减产这件事情。那俄罗斯就沙特就跑去跟俄罗斯说要减产，这个当然在13号星期五那天有谈到这个问题嘛，吼，然后他们打算是要减360万，但是俄罗斯就跟沙特说，其实我们减这个没用，因为美国还是一直在增产，如果他增产，我们就减产有什么用？因为2016年他们达成减产协议嘛，如果没有记错的话，2014年的11月，2014年11月达成减产协议吗？应该是12月，因为这里是11月27号发动价格战。对对，那时候就决定减产210万桶。对，等于说2014年年底开始 OPEC Plus 开始减产嘛，对不对？对。然后呢，在这一段时间，其实全世界在减产的情况之下，就一个国家在增产，就是美国嘛。对，所以美国一直增产，所以俄罗斯也就火了，就对、啊、这次沙特阿拉伯本来跟他说，那我们再减更多，再减150，那我减100，你减50，那俄罗斯说我不玩了，减也没用啊，因为你减下去，美国还是照样增产、啊、对，就我白白把市场给他，而且他赚了，我们把价格维持住，他赚了要干嘛？所以俄罗斯就不要的话，沙特就决定做一件事情，就把他的原油产量从1天970万增产到1200万，然后甚至不排除增产到1220万，然后立刻下调油价，把整个油价，因为对，有一天震撼的礼拜天的新闻嘛，上上个礼拜天的震撼新闻，有一个说法是这样了哈，只要原油需求少一个百分点，价格都要跌10%。那现在全球整个光中国大陆最高的时候少280万，那现在还算不太出来哈，那目前中国大陆恢复大概少200万桶，光中国一个国家少200万，那整个原油市场是严重的供过于求。中国少200万一天的话，就等于少10%嘛？对，因为中国一天是2000万嘛。对，哦，所以说呢，照中国的这个数字来推的话，全世界至少减5%嘛，所以油价跌50%蛮合理的、啊，蛮合理的，蛮合理的。但是，还有另外一个事情是整个疫情造成全球航空业跟所封城跟锁国的状况嘛，对，所以整个需求还会往下掉，还会掉， 对， 对，因为航空公司减班达到90%呢，这个开玩笑。所以有个数字，刚才台塑石化董事长也给我看嘛，现在新加坡的汽油市场，我们讲亚洲地区啦，是负的，就是原油跟汽油的价差是负的，也就是说你买了一个原油，一桶原油炼成一桶汽油卖掉还赔0.8块，但是如果你是炼成柴油可以赚10块，柴油还有10块原油价差，那如果你是炼成航空柴油，航空油只有3块，所以表示航空油严重的供过于求。对，好，那原油价格狂泻，中油估计三月亏损，单三月哦，就是60亿到80亿之间哦，如果这个持续下去的话，那中油一年，哇，这要亏损多少？这一年要亏损6-700亿耶，6-700亿，中油过去一年都上缴国库500亿嘛，不但500亿不能上缴国库，反而要亏损6-700亿耶。对，那我来回这个问题，当然我也会问台塑石化董事长嘛，哈。那现在的有一个状况跟因应的策略，因为现在讲的都是第一手的消息嘛，哈。因应的状况就是
刚才这个假设数字是用你买进每桶57块的原油，然后去卖现货20块美金左右的成品油市场，应该是这个道理，然后所以他每一桶亏30美金的，类似这样的道理。可是他的原油库存其实才60天，嗯，大概60天左右，所以如果把这60天扣掉，他后面买进来的原油就是现在我们看到的价格，就是20块，所以不会亏这么多。所以它损失就是等于两个月的损失，两个月的损失，最大现在目前看起来很大的损失就是这两个月的损失。对，还有在路上的，还有它怎么样一路买下来了。嗯，当然如果原油有机会反弹，那它就这个损失马上就会消失的更小。对，那这是第一点。第二点我们来看的是，对它来讲现在是全能生产，因为除了石油价崩跌之外，石油脑跟乙烯也是折半。乙烯不是跌到了600块了吗？对，也是十几年来的新低。那这个折半之后，有一个现象就发生了，是他要观察的是台塑三宝的开工率有没有升高。嗯，那现在整个台塑三宝的开工率，有些工厂的开工率已经从60%，甚至本来是关掉了，现在已经开到8-9%了。嗯，那像台南亚最卖的比较不好的 EG， 现在是一切正常的在操作。嗯，也就是说整个台塑集团现在正碰到一个状况，或正在做的一件事情是全能生产，尽可能的把所有现在高价库存尽可能现在卖掉。嗯，当然是赔钱了，可能是类似中有估的这样的数字，但他现在没有做财报，所以我又不能讲数字出来，他也没讲，流血输出就对了，尽快清光。那你现在进的原油就是便宜的，到时候你卖的价格其实是有合理的价差在。嗯，那整个就是你能不能把你现在高价的库存尽快清完，那这是原油损失的。第二个是比较悲惨的是，他不知道什么时候会结束。嗯哼，所以预估最快能够和缓也要下半年。嗯，那他讲了一句话叫病好抽丝，病好抽丝，就是生病要好的话，像抽尼龙丝一样或抽丝一样是非常慢的，所以今年不会好过。对不起，我就直接回答了，今年不会好过是肯定的啦，只是会不好过到什么程度了。好，听众朋友，你知道台塑化哈6505啊，台塑化的股价最高的时候啊，曾经是151块，超越鸿海。那天市值我们也在连线。对啊，就是台塑化变成台股市值第二名的股票。对，就是前年的11月，台积电下来就台塑化嘛。对，好，就2018年的10月份的时候，10月、11月的时候，当时台塑化的股价上到150块。你知道今天台塑化的股价多少吗？今天收盘67.3块。好，今天台塑化再跌了9毛钱哦，跌幅1.32%。在今天台股啊，哦，普遍重挫5%到6%，甚至跌停板的情况之下，台塑化已经算抗跌了。但是仍然今天的股价呢，较这个最高的151块哈，可以讲说是打对折还不够了。好，我们这边先休息一下，等一下回到节目现场。98新闻台 FM98.1 财经一路发，我是阮慕驊。在我们直播现场的是天下杂志副总主笔吕国珍。好，听众朋友，您如果有兴趣看直播，您上 YouTube 哈，打98新闻台可以看到吕国珍。好，那过去被大家认为是定存概念股的台塑四宝哈，你看到今天的股价哈，真的是你已经完全不认识的股价了哈。我们刚刚讲说台塑化的股价哈，从151啊跌到了今天是破了70嘛哈，这个今天台塑化的股价是收在67.3。另外台塑的股价哈，今天收在66.6。台塑的股价今天呢是重挫了将近5%哦。南亚今天几乎要打到跌停板哈，跌了9.73%哦。南亚股价破50块，哈，47.3。另外台化的股价我也不认识了哈，只剩下59.3了，破60啊。今天台化是跌了将近4%。过去台化的股价都是高挂在100元的了哈，现在目前呢也都是大打折扣的情况哈，这就是因为油价大跌啊，整个塑化产业受到很严重的影响。对，我有问陈宝郎他有没有碰过这样的状况，其实他是从石油危机以前就进入中油了，已经做了超过50年了，也就是说1970年代到现在了，1960年代对，1960年代末期进入第一次、第二次、第三次，还有伊朗的波斯湾风暴，1991年、92年的时候，其实这些都是很久的记忆嘛，哈，没有一次像这一次这么严重的对石油市场的冲击。嗯嗯，对，第一个是跌幅，第二个是其实整个市场的变化，还有也没有从来没有出现过全球会锁
国封城，飞机完全都不飞，对于整个原油市场还有整个停工的状况，其实停工下去，停工容易，要成复工很难。这让我想到一个电影片名叫当 地球停止转动、欸、现在整个经济活动几乎就是类似的状况，就是你说人类经济之所以赖以成长的，就是我们讲说全世界的这个全球化这种经济推动的触动力嘛，现在整个停顿了。对，那也因为全球化让疫情散布的更快。好，对，好，所以也只有先撑过这两个月的库存了，对不对？现在目前看起来，尽快把这两个月库存清掉，然后你买进来的都是便宜的原油，就是相对现在非常便宜的原油。那再来就是你还是有炼制价差嘛，因为柴油现在每桶还是赚10块美金左右，其实是有的。那汽油是倒挂的，每一桶是-0.8，所以汽油是很惨的。那这样如何平衡回来？那再来就乙烯其实还是会赚钱的，因为它便宜的原油炼出来的乙烯是赚钱的。那看能不能在半年之后、6月之后慢慢的好转，这个状况是这样。好，那另外一个我们今天要谈的话题就是 ETF。好，这一波 ETF 啊，有的让大家赚钱的，也有让大家赔到大钱。好，那赔到大钱的都是跟指数相关的正向 ETF。好，那赚到大钱都是反向的 ETF， 也有赔到大钱的了。对，赔到大钱的都是正向的、啊，正向，对对对，正向都是赔到大钱了、啊。像0050、0056啊，这些都是赔超惨的、啊。对。然后，其实我这来这里谈的是，其实台湾的 ETF 市场其实已经创造了世界的奇迹了。那这个是好现象吗？其实是我想要跟大家讨论的。第一个是我们的寿险买的 ETF 是最高的，那这个其实是买债券，其实是很稳定的长期投资。那这个是要提供给听众朋友，其实 ETF 很多种 ，ETF 有投资，最近债券 ETF 也跌得迷迷麻麻的。对，但是它其实是保值的，有时候连那个巴菲特也会去投资 ETF， 他投资的其实是标准普尔指数的 ETF， 他其实有点类似台湾的0050或者是台湾50这样的概念。那这是一种。那比价这一次其实股市有一个很怪异的现象，是这一次我们的 ETF 每天成交量我记得超过100万张了，其实是做所谓的指数型或者是期货型的 ETF、那有两档其实这里应该要拿出来谈的，是一个是富邦的 VIX， 一个是元大石油的正二。当然，那石油真的今天有消息啊。顾立雄说，暂时先不清算啊。对，因为其实他已经发生一个很严重的问题嘛。这大概从上个礼拜一个礼拜来，他有一个很严重的现象是，就一样台硕石化碰到问题，一样出现在这档的 ETF 身上。也就是说，原油价格崩跌的速度太快，所以 ETF 出现一个状况是市场的股价。我现在讲的市场的股价嘛，交易价格是远远高于它的净值，也就是说出现了大概在上个礼拜左右出现的交易价格大概是7块，但是净值只剩2-3块的状况，所以股市就出现一个现象，是很多有些大户的投资人就收到电话的通知说，其实你是可以用净值去买进元大石油正二，因为ETF 的交易其实是有这一条的，你可以用净值申购，也就是说你可以买到3-4块左右的 ETF 到现货市场去卖7块，那溢价其实那时候是超过100%的，150-160这样的价格，所以元大在那个时候有紧急又释出，所以那时候他有讲说让 ETF 的价格其实趋近于市场的价格，净值接近于市场的价格，其实就是有很多的申购在这个时候发生了，但不是每个人都可以申购到，一口要500张，我听到的消息是一口500张，接着你要有审核你的资质，有的还需要抽签。不过确实在这一档的 ETF 出现了我们很难得一见的，就是 ETF 在刺激市场交易嘛，也就是股市交易，它的价格跟它的净值产生很大落差。那其实你是可以用净值去申购的。那等于说你今天申购到明天在股票市场直接卖就有价差了。对，就有100%的价差。如果最早的时候，对。那另外，富邦 VIX 也出现一个状况，就在3月17号，他做了一个公告，他是暂缓赎回，因为他出现了一个状况是他的净值涨得太快，因为美国的股市标准普尔飙得太跌得太凶，对，那这个 VIX 它做的其实是联动标准普尔的所谓的波动指数，所以它的净值狂飙，可是它交易价格太低，所以变成你去申购，你去买现货，再去跟富邦赎回是赚钱的，正好颠倒过来，颠倒过来，这是一个正好跟元大的颠倒过来，对，
好吧，台股的 VIX 啊，因为跟国外商品联动啊，就会有这些怪异现象出来。非常谢谢吕国珍，谢谢。